Arsenal 是庆祝比利时 Arsenal 铁路50周年所创作。这首曲子在1996年由作曲家 John Vanderus 带领乐团在周年开幕式演出。在那之后 ，Arsenal 这首曲子也有许多乐团重新演奏，其中更包括了知名的东京角城管乐团。